北京5天皇城賞花團直航往返加花海列車，故宮海棠加玉淵潭櫻花全包，皇城春色加花海列車雙重驚喜，暢遊北京5天。香港直航往返，連住4晚同一酒店免搬運，打卡故宮海棠、玉淵潭櫻花、中山公園鬱金香、城 S2專線邂逅沿途花海，仲有北京烤鴨、長城農家菜等特色盛宴。第一指定時間，香港國際機場集合，乘直航航班前往北京。抵達後入住當地準4星藝龍酒店或同級，晚餐敬請貴賓於潮流熱門打卡地大吉巷治理，品嚐地道北京特色小吃。第二，酒店自助早餐後，前往北京市中心天安門音場外觀人民大會堂、人民英雄紀念碑，隨後走訪世界文化遺產故宮博物院，包門票，暢遊文華殿、壽康宮等，欣賞海棠、丁香、杏花映紅牆的春日盛景。下午參觀皇家花園頤和園，晚餐享用晚餐後返酒店休息。第三，酒店自助早餐後，乘開往春天的 S2專線花海列車，沿途邂逅連片花海美景，隨後遊覽世界文化遺產八達嶺長城、登雄偉城牆、賞萬里河山，偶遇城邊桃花點綴。食完午餐，下午體驗時令果園集，晚餐享用晚餐後返酒店休息。第四，北京全城賞花之旅，酒店自助早餐後，前往京華賞櫻勝地玉淵潭公園，近3000株、40多個品種的櫻花盛開，沉醉浪漫花海。下午走訪城市園林、中山公園，欣賞絢麗鬱金香，感受古都風情，探索當地特色美食。第五，酒店自助早餐後，隨後外觀奧林匹克森林公園，欣賞鳥巢、水立方獨特建築。午餐品嚐經典北京烤鴨葉、片皮卷餅、齒頰留香。其後乘車前往北京首都國際機場，乘直航航班返程香港，結束充實的皇城賞花之旅。想報名嘅，撥打我哋熱線電話，或加我哋 WhatsApp 562238195562290766留位報名啦。